诸位长辈，诸位朋友，大家晚上好。易经上讲，积善之家必有余庆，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所以祸福吉凶啊，在一念之间，不只是自己的祸福吉凶，也是后代子孙的祸福吉凶。而我们中华民族啊，是伦理道德起家，各行各业都重道德，为君者有君道，为官者都以父母来对待百姓，为师者有师道，为上者有上道。所以就因为重视道德行善，我们这个民族啊，是唯一全世界绵延五千年不衰的民族，这不是偶然的。而我们看到经书上的经句，其实幸福痛苦是福是祸，其实也都在这些经句的一念之间。按照这个经句去做了，善感福报来；不按照这个经句做，恶就感祸患。所以正确的做人处事的态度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像我们上一次讲到的警句，刻薄成家必无穷乡，其实我们为人父母者看到刻薄两字，能不能判断是福还是祸？孔子有一次呢，跟鲁国的国君在一起，这个国君要讲到房子往右边盖吉不吉祥。当然这国君呢是在担心了风水的问题，往右边盖吉不吉祥。那孔子呢，借这个问话的机会啊，把一个人的吉凶啊，甚至也是国家天下的吉凶啊，都告诉了国君。因为国君的观念对了，全国人民都有福报。一个团体领导者的观念对了，他这个团体就有福报。跟大家举一个例子，在江苏苏州，有一个固德集团，他的董事长吴念博董事长，刚好啊，11月份，到斯里兰卡，我跟吴董事长刚好同一个寝室。5月份到了巴黎呢，刚好我们两个很有缘呢，要同一个寝室。那他所带领的企业叫幸福企业，就是他的人生要幸福之外，他还希望所有跟着他的员工幸福，而且呢，他们的家人要幸福。他办的课程呢，除了员工学习，还让他们的家人一起来学习中华传统文化，然后还要让社区幸福。他们整个公司有300多个职工，放假的时候
都为整个苏州市啊，包含他们的社区在做环保的服务啊，甚至敬老爱幼啊，很多当地的这些残障的孩子、脑瘫的孩子啊，他们的员工都很有耐心的去关怀照顾啊，其中有一个脑瘫的孩子，本来是不会说话的。那他的员工长期去关怀这个孩子，这个孩子最后看到他的员工会叫他妈妈。那大家不要看这个孩子是脑瘫，他也是有感觉的，他也是有灵智的。所以他这个幸福啊，是希望员工啊，还有社会、国家甚至世界的人呢，都能够幸福。能不能做到？你们要心里面坚定的信心啊，家财学得会很扎实啊，边学边觉得真的吗？是这样吗？那这些警句就入不了心。我们刚刚讲，我们老祖宗呢是伦理道德起家，所以老祖宗在《大学》一开始就说了：“大学之道，在明明德，在亲民，在止于至善。”从吴董事长的一生来看，他的心胸。他想着天下的人呢、啊，所以他的明明德越来越彰显。那现在的人，假如价值观不对了，他去追名逐利呀、啊，利欲熏心嘛、啊，他就越活啊，越患得患失，越笑不出来。现在越笑不出来，不是一个人、两个人的情况，是社会普遍情况。不相信我，那我做个调查。您的笑容比小说还要多的，请举手。我那看大家看，我们不是越活越笑不出来吗？你们有没有听过那个亲朋好友说？我告诉你，我活着的目的就是拼命的、努力的让自己笑不出来。没这样的人吧？其实在这个社会当中生活啊，容不容易啊？容不容易啊？不容易啊。现在做事业、教育子女、修身齐家不容易啊。所以方向一定要对，努力有结果，不一定会有好结果。方向怎么才会正确？是不断的放下习气，烦恼就轻，智慧就长，欲望越多啊，越求不得，痛苦越来越多。所以人生的价值在不断提升自己的智慧跟灵性，再来再亲民，利益更多的人，这个才是价值。助人。以善追乐，这才是正确的价值观。我们走对了，孩子跟我们才会有幸福的人生哦。所以父母有正确的价值观，孩子才会幸福。那一个企业的领导者价值观正确，而且呢，这吴董事长是带头学传统。他有2000多个员工啊，他自己当班长，坐在第一位，然后每一期差不多160几个员工轮训，啊，接着还包含了员工的家长一起去，啊，他的家人一起去，结果随着课程的推展，很多员工啊发生了很大的变化。
人是很好教的，人之初，性本善。有一个员工的孩子，20几岁啊，没叫过他爸爸。后来参与课程以后啊，就懂得反省忏悔，就叫他的父亲啊，开始懂得孝道。有时候听到这些故事啊，都会感觉这一些家庭的子侄啊，不知道怎么过来的，就自己的亲生儿子连教都不教自己，你看这个父亲有多难过，这个儿子也够狠心的，是吧？在座有没有不叫爸爸的？回去要叫。能在一个屋檐下成为这么亲的亲人呢？俗话讲的，百年修得同船渡，千年修得共枕眠，能成为一家人都是难得的姻缘。那有当媳妇的从来不叫公公的，学了以后回去懂得孝顺的叫公公的。我感觉这样的企业领导者积了很厚的阴德，功德无量。人家的孩子教了30年40年，没教懂事，没他给教懂事。我想这一些员工的父母家人呢，每一天拿着香拜天地啊，要保佑这个仁慈的领导者。他的员工有人喜欢钓鱼，结果上了了凡四训，要爱惜物命，要有仁慈心，结果现在不钓鱼了，参加放生活动，转变了道，转恶为善，转迷为悟了。你钓鱼伤害生命，哪有可能会长命百岁的道理？仁者寿，仁慈于人，仁慈于生命，你才会长寿啊。反过来，你伤害生命，当然会折寿啊。我还包含很多不懂事的人，名利之后呢，都肯马上转变。比方抽烟抽了几十年，学到了身体发福，手之福不敢回上，孝之福。请问大家有谁不知道抽烟有害身体？都知道啊。那父母知道抽烟有害身体，当他看着孩子在那里抽烟，他好不好受啊？尤其有时候看报纸啊，看一些资料，抽烟的人得肺癌的比例很高啊，这些情况父母要操多少心？为人子啊，要仗一点，让父母不要为自己的身体德行家庭在操心，这个才是基本的尽孝。结果看到身体发福，受之父母，身体来自父母，不敢为上，孝之始也。把身体照顾好，才是尽孝的开始而已。那这些员工懂得了，就把烟给戒掉了。好，那利益了整个企业的员工，还有他的家庭之外，他有一次参加彼得·杜拉克的一个企业研讨会，彼得·杜拉克算是美国的管理大师，他已经去世了，但是很多的团体在研究他的学术，那还邀请了
常大，叫新范式，模范的范，新范式的管理系统。你们上网去查，一定查得到。不然你们会说我吹牛，你们都可以去查。啊，当然，一个人修身的从哪里下手？消息，这个员工是重病，马上全公司2000多人发起，这个爱心捐助，捐了不少钱的，马上拿去给他这一个女员工，他已经卧床了，没有办法起来。这个女员工感叹说：“我都离开5年了，他还想亲。”病了好一阵子了，我的公司都还没有人来看我。哦，所以这样的公司，员工非常有向心力。其中有一个贵州来的员工，找了他家乡100多个人到这个。
亿的员工找了100多个亲戚朋友来这个公司工作，那其他的员工呢？所以他这个员工，他这个公司啊，招聘啊，我看不用上了，省了不少招聘的费用，是吧？而且现在很多企业员工流动率很高，你培养了几年了，他又走了，这是企业很大的损失嘞。所以这种凝聚力啊，替企业省掉了多少的开销？这韩国的新范式，负责人听了这些做出来的成绩啊，非常感动。马上跟吴董讲，他本来在学美国彼得·杜拉克的管理，马上跟他说，我们大亚洲应该有东方式的管理，马上邀他到韩国去做演讲。那大家想一想，有没有吃过冰点心？那全中国到他公司去参观学习的，我看已经超过2000-3000家。这次我们到法国去，上一节课跟大家说读万卷书啊，行万里路，好像故事还没讲完。刚好啊，我们这一次去呢，法国啊，有成立法兰西学院，研究汉学几百年，这里面有很多顶尖的汉学家，刚好市长来给他们教一堂课，之后呢，我们晚上啊一起用餐，用餐的过程呢，我们有做交流，我就说到汉学院是新兴之学，它里面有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的智慧，能够让人的事业越做越好，家业绵延千年不衰。这个汉学家听我说，事业可以越做越好，他眼睛瞪得很大，他说汉学跟做事业有什么关系？诸位长辈家长，你们听了有没有觉得惊讶？一个研究汉学几十年的人，他觉得汉学跟做企业有什么关系，跟做事业有什么关系？可是我们中国商传、经商、徽商、浙商这些商传几百年来靠什么事业不衰？就靠中国的这些伦理道德的智慧啊！所以汉学怎么会跟做事业没有关系呢？所以变成了汉学、圣学没有人知道啊！圣教无人说，虽知国人皆。他再聪明啊，把他搞成什么知识跟学术？知道它是真真实实的智慧，所以我看他眼睛瞪那么大，怎么办？得给他做一个声波，要举例说明。诸位朋友们，你的亲戚朋友跟你在谈中华文化，他可能会有很多问号，所以你肚子里面的故事要多存一点，随时可以用故事让他体会的比较深刻。我接着就跟这个汉学家讲，说比方员工提出来了要把一台机器报销，这一台机器几十万人民币，后来他去上课，
萨勒特知道啊，要恭敬一切人士，所以回来以后，他就仔细的检查这一台机器的问题，就要发觉问题，把它给修理好了。那我请问大家，他省了多少钱？大家不是从幼儿园就开始学数学吗？我们学数学都学了十几年了，还会使用电脑哦来算数。来，大家想一想，省了多少钱？十几万、几十万都不对，眼前看省了几十万，长远来看呢，他养成这个态度，他可以少浪费多少的机器跟资源。再来，他这个样板做出来会不会影响全公司？又省了多少钱？他以后当主管带底下的人都养成这种恭敬勤俭的态度，又省了多少钱？现在我跟大家分享这个例子，你们以后在你们的家跟企业也遵守，又省了多少钱？ Computer 都不好算，是不是？所以对传统文化贡献最大的是什么人？是把传统文化落实在工作，落实在家庭，变成全天下的好榜样。这个功德太大太大，说不清楚。那吴董事长他公司的功德现在没办法算，几千家企业受他影响，功德不了。当我这么跟这个汉学家解释这个例子，他马上说：“哎，对哦，很有道理呀。”其实这个例子啊，我是前一天晚上才知道，现学现卖的。刚好吴董事长跟我同一个寝室，他公司把这件事啊，用 email 发给他，把他翻出来给我看。啊，那台机器还照了照相，我给他看，是吧？我这么跟他分享了，他很认同。我跟他说，这一家企业的老板呢，就住在你对面。哦，他高兴的不得了，从那以后就不理我，就一直丢着呢。吴董事长在家，哦，我听到很高兴，马上告诉吴董事长，我要带汉学家去参观你的公司。大家相不相信？这些本来研究知识学术的汉学家，看完以后，他的整个对汉学的认知会转变。哦，那这个落实传统文化的团体，会震动全世界的汉学家，以至于全世界对汉学的观点。好，所以这一次呢，我到法国去呢，有一个重要的任务，就是约这个吴董事长到马来西亚来讲课。啊，上次有跟大家讲过了吗？哎，这个例子上次有讲吗？有讲了。那你们怎么想？第一次听你啊，你们的配合度这么高。你们可以给我试一下眼色啊。不过呢，我们要了解，学习啊，听一次是不够的，要长期的学习。好，那我再讲一个例子，保证没听过。好，也是吴董事长家的例子。好，刚刚呢是跟大家讲到了孔子，告诉这个国君，房子王有名盖呀，不会不吉祥，有五件事才是真正不吉祥。第一呢，损人之意，甚至不祥，损害别人想要利益自己，这是错误的
覆而走，反复而走。今天你伤害别人，最后呢，会回到自己的身上。比方有一句俗话叫“打人就是打自己，骂人就是骂自己”。我们用心去体会，你打别人，确实报仇。马来西亚版叫十年不满，台湾版叫三年不满，可见马来西亚的华人忍耐的功夫很强。那一到机会了，你这个大人的恶不用回到自己身上。我大学里面也讲了，言背而出者，以背而，你骂人，最后这个恶一定。恶报啊，又会回到自己的身上。那祸备而辱者，你用不正当的手段拿到的财富一备而出，最后一定留不住，还会招来灾祸。我们之前已经讲到了祸贪意外之财，这是。刻薄成家，礼无旧相。你刻薄对别人，是伤害别人，那怎么可能会利益到自己呢？在孟子的话当中有讲到，领导者君子视臣如手足，领导者对待下属，把他当手足兄弟一样，责臣事君如父心，那下属就把领导者当作心腹一样。人与人的相处都是相同概念。你对他好，当然他也对你好。君子视臣如犬马，你把他当犬马一样的使唤。顾及他的感受的身体健康，责臣事君如国人，那底下的人把领导者就当作一般的人一样啊。下了班以后，可能见到面都不愿意跟你打招呼，反正我已经下班了，不归你管了。君子视臣如子敬，领导人对下面的人非常轻视。把他当子敬，这样糟蹋。那责臣事君如寇仇，那底下人把领导人当仇人一样看待。刻薄对人，赶回来的一定是人家的怨恨。同时啊，父母刻薄。下一辈的人更可能，所以人算不如天算，到头来你的孩子比你还可恶，你怎么会有好日子过呢？你从小乐善好施，那长养孩子的善心，那你们一家人心和善，家和万事兴。家庭不能刻薄，团体不能刻薄。我董事长家，他们这个大家庭，就有一个领班，他领班应该是底下的，应该也是管七八个人这样的领班，他还没有学传统文化。底下的人打电话来请假，那可能当时候生产线也比较吃紧，他一听到员工要请假，马上就说了：“不准，你不马上来，扣你三天工资。”那就比较苛刻。那员工接受这样的对待啊，
底下都有抱怨的，觉得你也是给人家打工的，有什么了不起？结果他这个态度啊，变成什么呢？底下的人不理解他，上面的人又要求他的成绩，所以他变夹心饼了。后来学了这些道理啊，知道要爱心了，知道要尊重。念头一转，员工打电话来请假，他马上先关心，是不是身体不舒服，还是家里的人有什么情况？那员工一讲，了解情况，好，我马上让你请假两个小时、三个小时，赶快去把这个事情办好，你再来。不是没有事，主要是关心。协助，结果他一转变了，底下的人就很支持他，就主动的帮他很多的忙。所以往往我们一念之间呢，赶来的人生的机遇啊，是有很大的差别。所以很可能外面没有问题，那边出了问题，我们自己的态度。所以得不到身边的人的谅解支持的，要先回过头来调整自己处事的态度。所以他从家乡变了，就变成幸福的另一半。好，所以不能刻薄啊来处事，不能做了。福报了，一个家没有福啊，当然家道就要重重了，所以礼物求祥。而我们看到所有中厚的圣贤人，家道都绵延长久，反共很厚道，帮助了非常多的种族，还有贫穷的人，他不可能，他的家道穷。八九百年统帅，包含韩琦，他也是楚将入相，非常厚道，厚道到连底下的士兵们，他都感同身受，为他设想。跟大家有举过一个例子，他有一个士兵们帮他。写书信，结果他这个士兵分心了，火就烧到了他的这个兵法，结果他顺势就把那个火给灭掉了。过了一会他一看，那士兵被换掉了，他赶紧交代把那个士兵调回来。旁边的干部就讲，他把元帅的这个兵法都烧砸了，赶紧换一个人的，他犯了错了。结果韩琦说的，没关系，没关系，他已经知道怎么不烧到我了，把他调回来。其实更重要的是，韩琦可以想象得到啊，这个士兵假如没有调回来。处罚的很严重，很厚道。而事实上，他这么做啊，整个全军一了解到将这个元帅这么样的包容底下的人，那是军心会大振。所以韩大人的后代也非常好。厚道者，后世子孙呢可以久享。接着下一句讲了，轮船乖船，利见效仿。这轮常，我们常讲五伦关系，
备了，厂里发生了冲突，或者不按照这古人的道义去行事，比方扶持子孝，扶要持，子要孝，扶不持。不少书啊，而且还很多的人呢，觉得他是孝子，还大老远的跑来要向他学习，但是他一直都考不上功名。后来有一个机缘呢，了解到啊，本来呢他应该可以考上功名，但是因为侍奉父母亲。表面上恭敬，事实上内心呢埋怨父母是非，等于是那些孝顺的行为都是做表面功夫，内心里的怨恨不断在增加，所以那个亲情是越来越疏离了。而对父母如此，对他人常常批评别人，老祖宗留给我们说：“积苦德，积苦德，这嘴巴不可以太利去伤害别人。”就不孝，言语伤害别人，而又享有孝子的名啊，还以君子孝子之趣啊。那我们了解到。
可以考上功名啊，最后福报早晚终身都考不上。所以这个父慈啊，在生活当中就是父母一言一行一举一动啊，这个有一点啊，心里面都是不以为然啊，然后不认同父母，然后表面还装作恭敬的样子啊，所以这个父慈应父啊，如此内心里面实质上都把父母当路人。这样呢，最让人天地鬼神的毒。好，所以最后呢，确实呢，它结果是终身没有功名，轮船拐船，历见效果，那这个恰到就中。好，包含夫妻关系，夫妻呢是。道义的结合，所以应该是互相扶持，不分彼此。我们婚礼整个过程都是教化，都是不断让人提起责任心、道义之心。其中新郎把新娘带回家。出门之后，夫妻合酒杯酒，酒是甜的，陈酒的杯子是葫芦瓜劈成两半，本来是同一个一体的葫芦瓜劈成两半，拿来做酒杯，等于是呢，这一杯酒喝下去了，夫妻呀、啊。是甜的，同感。葫芦瓜的肉是苦的，共苦。而且葫芦瓜本来就是合起来就是一体，代表夫妻同体，不可分。那结婚当天有这样的提醒，代表这样的态度要始终身，不能对不起妻。有一个人叫史唐，他贫穷的时候啊，还没有发达啊，就已经娶妻了。后来呢，他考上了进士，开始当官，没有感激啊太太对他的扶持照顾，反而啊怨他的。觉得就是太早娶了，让他现在不能娶富贵人家了。而且更狠的是呢，就不愿意再跟他太太同房，也不大愿意再见到他的太太。那太太面对这样的情况，那一定是麻烦了，怎么样跟他同甘共苦，最后得到的结果是这个样子，然后就病得很严重，那病了好长一段时间呢，史唐从来没有去看过他的太太，那妻子呢内心的怨呢就越来越深了，结果呢到临终前呢，刚好丈夫在隔壁，他就喊他的丈夫史唐，说我就快没命了，难道我死前你都不认看我一眼吗？我不愿意看我一眼吗？这史唐真的还是不去看他的太太，他太太死了，他心里啊不安。人还是有良心啊，但是那个正念还是不能够完全的提得起来，
心里不安呢，结果反而啊，还把他太太的死这个尸体啊，把他捆得很紧，就是压他的身体，有可能也是听到一些不好的说法，用这些连死的都用狠毒的方法来对待他的太太，结果啊，他的岳父大人就梦到了自己的女儿，给他做梦，说啊，父亲。给我许配给不好的人，所以我这一生呢都是忧愁怨恨，死的时候啊还要被丈夫压、然后啊就说啊，我丈夫这么对我啊，他的福报寿命啊都被消。结果呢，这个师长啊，过了一年呢，就死掉了。所以这个是夫妻啊，轮转拐转，所以他自己这个师长自己死亡的命啊，就这么就走掉了。所以夫妻。兄弟关系、有没有跟大家分享过云南有一对兄弟、这一对兄弟呢刚好啊父亲去世的早，那母亲呢就跟着弟弟，那父亲呢留了几千块钱，这其实几千块钱人民币不多啊。那弟弟呢，没有很用心照顾母亲，后来啊，哥哥就把母亲接过来。接过来以后，这个大嫂啊，就常常在那里唠叨叨，现在妈妈是我们照顾。父亲留下的那几千块钱最起码要拿给我们一些、就一直给他的丈夫、在那里要求，结果他那一份不满呢还延伸到了讲给他的儿子听，他儿子读大学，讲着讲着呢，儿子对自己的叔叔、就很有怨气。有一天呢，这个儿子就火气很大，找了同学呀、要去打他的叔叔。结果去的时候啊，叔叔不在。那这个小生呢，就把门都关得紧紧，门窗关关着。这个侄儿就不高兴了，跟同学就拿石头啊砸玻璃。后来回去了，叔叔回来啊，看到这个情况，这个孝顺呢就在旁边添油加醋了。你看你侄儿，他不怕死，他想跟你拼了。你有没有那个胆？就加油添醋了。就这小叔就很气愤了，拿着刀啊。就到他哥哥家去，把他的侄儿跟同学都杀了，他的哥哥周天林赶紧赶回来，把这个弟弟抱住了，劝他，就这弟弟怒气不消啊，反而捅了他的哥哥几刀。他的老母亲刚好在旁边看到这整个过程，我想。
家冷静看看这个悲剧。大嫂没了丈夫，小嫂丈夫到监狱去，可能要关很久。哦，真假的悲剧。事实上这么严重的悲剧，其实他家里的人只要有一个人是冷静的，是明理的，是学过传统文化的，这个家的劫难就过去。所以把传统文化介绍给亲戚朋友啊，像救火一样啊，刻不容缓，这一步命里都是一起用事。大家想一想，这个大嫂家如不计较那几千块，会有这个悲剧吗？这个小婶家如不添油加醋，会有这个悲剧吗？这个侄子读到大学，居然解决方法就是要去打叔叔，那他这二十几年、十几年的书读到哪里去了？所以读书在明理啊，在懂得做人啊。假如我是这一个慈和的小学老师啊，我真的要去祖先面前，我要跪着叩头谢罪了，我也有错了，养不教。夫子过，教不严，师之重啊！可能我这一生结束了，在阎罗王那边应该也有记这一笔了，跑不掉了。那他的同学也是这样子去解决问题。哦，这大学教育啊，还是要把德行摆在第一位才行。这个是看到这个句子，再想一想，我们现在整个社会现象，确实是很重要的提醒。那从这几个故事的一种提示，以后家里面亲人之间呢，哪怕有什么摩擦，都应该懂得包容。像唐朝的一个读书人，他们是就九代啊，都住在一起啊，在长公啊，九世同居啊。当时候唐朝的皇帝也很佩服他，就请教他。为什么这么多人住在一起可以这么和乐？那张公义很有心的写给皇帝看，后来皇帝接过来看到什么？看到100个人质，很有味道啊。当你跟家里人有不愉快了，怎么办？人实在忍不住了怎么办？再忍，你那个人可以提起100次啊，气就没了啦，就消了啦。而你越能够忍惹一时之气的，等大家都冷静下来，对方也会感觉自己理亏了。可是假如忍不住一直动手，小事就变大事。好，所以整个家庭伦常的和睦，家和是非常关键，兴衰的关键。在明朝有一个读书人呢，他非常明白这个道理，是明朝的重臣杨角山先生。
问心无愧，在他行刑前他要被杀的前一天呢，写下了给他孩子的家书。真的，这些圣贤人祈求无愧于天地，他死前毫无恐惧，要无愧于天，是不作于人。像我们一般的人是明天要死了，今天都不知道慌张成什么样子。他写下一封家书，里面就说到说假如他刚好有两个儿子，假如我的孩子其中有一个人去到官府告另外一个兄弟，那另外那个兄弟呢，能拿着我这一封家书到官府去请大人呢，看到我这一封家书呢，要判罪啊，是判那个来告的人因为居家皆正守，守则忠孝只要这个官府大人看到了我这一封信，你一定要帮我处罚那个来衙门要告自己兄弟的那个人他们都是神明啊，轮转拐转一切效果。好，那我们看到现在很多有钱的家族为了钱财告上法庭了，吵得不可开交，这都是轮转拐转一切效果。大家有没有听过哪一户有钱人因为争家产告上法院，越告越有钱，越告越发达，有没有？没有，你不觉得人很不理智吗？几千年来，甚至这个时代，从来没有一户人家因为争财产告上法院之后会兴旺的，全部都是一介小王。那干嘛还用这种方法呢？这不是变得很愚昧了吗？所以以后我们解决问题的方法一定要依照经典，依照理智，不可以一气用事。举一个正面的例子以后我看到大家的表情都比较沉重干净，然后看看大家见到光明这些明朝的武则天这个读书人，他的母亲比较早逝，父亲娶了后母唐氏，这个唐氏比较可怕，然后就虐待他，后来他娶妻了，娶了孙氏，他的后母还是欺负他，他就受不了，要找后母理论，跟他要争论，这个孙氏就劝丈夫，毕竟他还是你的后母，我们为人子啊。后来他的父亲去世了，留下了不少钱呢，还有田产。结果呢，后母唐氏把这些钱都藏起来，把田分成三份，好的田留给自己，还有自己亲生的儿子，把那个最差的田呢，就分给了武则天。这天呢，实在受不了，一定要去找后母要分这些钱。作为女同胞，假如是你，
常怀揣内奸消亡。所以妻贤之火烧，这妻子很贤的，把这些柴火都化掉，又劝他不要这样。五十天又成家来，后来啊，分完家产，过没几年。柯伯成家离屋就乡，他的后生的弟弟就染上赌毒啊，把家产全部都败光，当时的钱也没有啊，所以两个母子啊几乎没办法生活，要去乞讨了。就这个当下呢，在那里高兴幸灾乐祸，天底下的人也瞧不起你啊，毕竟那是天伦人伦关系啊。那这个妻子赶紧劝丈夫敬为子为兄之道，真的当然我们想一想，这个唐氏跟弟弟这么恶劣对待武则天，他还不计前嫌他们都接来奉养照顾，人都有良知啊，就幻想他后母跟弟弟的良知，最后弟弟也把毒给戒掉，这个损失啊，为武则天生了三个儿子，三个儿子都考上进士，一个家族要出一个进士就不得了了，你看他。他一个家，一个母亲生了三个孩子都考上进士，祸福无穷。所以人要懂得学吃亏，不要计较，一计较就刻薄，一计较就论长怪短，就不会有好结果了。所以这些故事都告诉我们，人算接着京剧啊，讲到了兄弟叔侄需分多论寡，长幼内外依法所及。这个兄弟啊，不只是同一个父母生的，包含堂兄弟、表兄弟，亲人之间呢，都应该有。非常急需钱财的时候，我们都要尽这一份道义才对。所以叔侄、叔叔伯伯啊，跟侄子之间关系，应该都要不计较钱财，分的时候啊，多分。然后呢，对于比较贫穷的亲人呢，要多去帮助他，这个论呢，就是能够多协助、关怀他。古代呢，有一个读书人呢叫张士渠、他的父母早亡、是他叔叔啊把他带大的，那他叔叔呢生了七个儿子，后来叔叔就找他说，祖上啊留下来的财产啊，我跟你啊刚好分两份，一人一份，结果这个
这个养育的过程，我们的身体生病了，种种不好养了，这养父母都要操很多心，包含整个生活所需啊，读书所需啊，这都是要多方的想办法，这养的功劳大过生的功劳，所以他记在心上了。最后他很坚持，还是分成两份。后来他进京赶考，他才17岁，在客栈里就有一个很会看相的人就说道，说你呢满脸的英姿嘛，你一定会考上功名，怎么年纪轻轻的积了这么多阴德，其实就是分多恶寡，积得厚德。17岁啊，就考上进士。那大家知不知道什么是阴德吗？我也不是很清楚。不过啊，大家可以想一想。假如常常生气啊，眉头都皱得很紧啊，这个皱都是一条一条，这个枝条的，这个叫凶相，不叫阴德。你假如遇到什么事从来不跟人家计较，人家无理对你，你也笑一下，那这样的人他的肌肉活动状况，他就是常常微笑，所以他的额头啊。很多条线，我想可能那个阴字有关系。你假如回去照镜子，一条线都没有，代表你平常不常笑。所以阴喜神是招福之本。你们家要很有喜气啊，迎财神爷来啊，那就要笑口常开。驱杀己为缘祸之法，那个当然不是去杀害别人，就是你那个刻薄，那个常常都是对人怒目相向，常来在乎。所以一个人要积功累德，积德行善，首先从脸上不要有杀气。明天出门前请照镜子，假如被自己吓了一跳，调整好再出去。那我看到这个兄弟叔侄去分多能花，我就想起自己的父亲。其实坦白讲，我们面对像堂兄弟表兄弟不去帮助，其实我们的妈妈很难过啊。比方说我姑姑的孩子是我的表妹，我不去帮助表妹，爸爸好不好受？父母好不好受？必然是难过。我们这些堂兄弟表兄弟团结，那是对我们上一代人最好的消息，让他们看了很欣慰很伤心啊，以后这下一代都能够不分彼此，那我还有什么好担心？那这一份道义啊，其实还是来自于父母的身教。我父亲呢，比方说照顾一些特殊的情况，比方说生病，那我父亲都是自己承担下来，到后来都是叔叔姑姑讲，不能只有你一个人出钱了，我
我们也要坚定相信他。所以父亲当哥哥不计较钱财，所有的兄弟姐妹都是忠义亲情长。所以我们家族从来没有说因为钱有什么不欢喜的，我包含这个爷爷心里觉得好像要分点财产给孩子的人，他心里才比较欢喜、哦、所以就买田啊，然后要分钱。那孩子们其实就顺了爷爷的心意、哦、那结果五个兄弟姐妹在那里商量，结果我的叔叔跟姑姑就说不用了、啊、他不用分，他是晚辈下一辈的。你们家有什么，你们是什么心情、啊、其实我听到这里、啊、我非常感动，就父亲们就对钱财根本就没有放在心上，都是想着兄弟，所以很佩服。我包含那像等于是说我母亲那一边的兄弟姐妹啊，下一代啊，没有我们家宽，那我父亲都是主动的 啊看到这我的这些表哥表弟表姐表妹交不出学费啊，家里没钱，他都主动的去帮助，没有等我妈妈开口。那大家想一想，我母亲都没开口，我父亲就自己主动去做了，那我母亲当然会很感动了，是吧？那太太感动了，夫妻不就一条线，我们黄祖都变成精，那去计较钱财，计较到最后夫妻之间常常的怄气。而且啊，父母长辈啊都分多弄寡帮助亲戚啊朋友啊，孩子走到哪里、啊、都得到人家的爱护和照顾，这是我亲身的体会。我出外读书啊，出外工作啊，当地的亲戚啊对我都非常照顾。以前还不懂这些道理，以为是我长得挺可爱的。你们不相信吗？我小时候长得挺可爱的，后来了解了，父母都是主动的帮助亲戚朋友，那亲戚记在心里啊，感这些恩德啊，遇到了他的孩子来了，当然是去尽力的照顾他的孩子。所以我都是什么呢，享福爷爷奶奶留下来的福报。所以不是这个积的福报给孩子，也树立的道义的人生态度。孩子一生受用、哦、因为爱人者人恒爱之，敬人者人恒敬之、啊、有道义的人走到哪应该都得到他人的爱敬。下一句讲长幼内外依法所持也，这个长幼就是、啊、家中要长幼有序，这个法术持言、啊、法术这个法应该是家规、啊、要严格
家道要兴盛，首先要有好的家规做起，而家规要好，必然要长者父母以身作则开始。以前几千年来，所有为人父母长辈的人都有这个态度，都有这个责任感，在孩子面前决定都要给他好的